哎，这是什么蘑菇啊？这个我没见过哎。哎，哦，我知道了。什么？是那种不能吃的。哦。跟咱们那个很像，咱们那边长的那个。嗯。但是它的头有点黑。嗯。姐妹们，看这个造型，这种造型呢才是马屁泡，就是那种一包灰的那种。嗯。现在还是嫩的，都是。两朵破破烂烂的米汤菌。嗯。哎呦，都被虫子吃成这样，不要！啊！好大一的母子青。哇，走了半天了，终于有一个了。嗯，但是你想听实话吗？不好，被虫吃。那扔了吧，扔了，宁缺毋滥。嗯，这朵还好。嗯。又一个蘑菇圈，非常的完整，真正的形成一个圆，好吧？嗯，真漂亮。这种炸开的不好洗，算了，不要。姐妹们，今天我大半的时间我都在爬很高的那座山，我去捡那个牛肝菌，然后一朵都没捡到。现在我下山了，来捡点鸡腰子吧。哎，总不能空手而归吧？对啊。那些老了。走。看里面有没有了。看看这里。哇。哇。我感觉有点老了。是因为它太大了，大了就老嘛。虫蛀了。嗯。那这个还行。白白的。埋在土里边，这种白的就好吃了。嗯，白带。这里还有一个。没有。哦，我觉得这底下有。我也觉得有。来，让我打开看看。哇，让我看看你全部吧。哇，这几个就嫩了。对啊。姐妹们，这个好些说这个是马博有毒，这个不是马博。嗯。这个是鸡腰子须腹菌，跟马博是两个品种。它也不是说一包灰的那种。嗯。这种它老了也是硬的。哇。哦，这个撬的时候是好用了，扒的时候它就不好用了。最好是撬扒一体的。哎呦，哎呦，还有，它应该是一面扒一面撬这种造型。哎呀，这还得专门去找了吧？嗯。哇，这几个，这几个品质好。哇，还有啊，还有个大的。
幸好这里土质比较松软。嗯，这个小。这个是幼虫。嗯，这里还有一个。哦，哎。哦，刚刚这个叶子刚好这样盖住了，我没看见。哦，怪不得。这里挖机哦，人家挖了个大洞，但是我发现他们漏了个大的。对。哇！山都被他们挖穿了。你看这里长了个松子。嗯。松树。是。这个我感觉老了。嗯。我觉得不用感觉，它就是老。烂掉了这个。嗯。这里一个。现在我发现挖个鸡腰子都挺卷的，基本上都被人挖完了。嗯。哦，怎么这么大？这么大了？哇！没了。哇，这一小窝可以啊。不要了。嗯。哇，这个大。嗯。鸡腰中的王者。这真的比鸡蛋还大。对啊，再大一点就跟篮球一样大。哇！这么小的枸杞种。嗯。总感觉这一窝有点老。嗯。回去切开看看。嗯。美鸡腰。这工具还挺好用。嗯。还有这儿吧？还有这个。哇，一片。这两天这些大是大。嗯。我感觉它有点老。嗯。长虫了。
哎呦，这个好小。嗯。感觉这个不行了。嗯。果然。哦。哇，姐妹们，憨包菌啊，憨包菌！哇，你果然是大憨包，但是已经被虫吃了，你看可惜，这么大。可惜这么大憨包菌，可惜。虽然烂掉了，但是我得拿回去先给他们欣赏欣赏，炫耀看一下，番然后再这。它居然也长了，蘑菇也长了，这也太快了吧！太快了。老了，嗯长虫了。这个老了，嗯，哎，这个也老了。嗨，这一大窝都有点，来晚了。是。这里，这个已经被人踩了一脚了。哦，可能是刚刚你踩的。啊，我？你从这里路过了。啊？你看它都还没变绿呢。啊？有。嗯。这些草过分了。哎，这里有个。嘿。有，这几个小的留。嗯。这个得撬一下。有些姐妹说这个鸡腰呢没见过根，不知道它怎么长的。其实它有根，你看这些，这个就是它的根了。不过这个肯定很老。哇，老得不得了。看看这种老的也是硬的，它不会变成一波灰，很硬。里边还有。还有啊。这还有。窝烂了。看看，今天挖了一大桶鸡腰，还有一大朵那个烂菌，但是我得要回家先炫耀一下。炫耀一下，走。走吧。泥巴有点多。这样倒出来显得好多啊，老婆。